西太平洋的东海海域与宫古海峡从来都不是风平浪静的普通航道，这片连接西太平洋与东亚近海的关键海域，是全球水下博弈、海面对峙最频繁、暗流最汹涌的战略前沿。长年以来，大国舰艇编队常态化巡航，舰机联合警戒，水下潜艇隐蔽穿梭，一场没有硝烟的海上较量在这里日复一日的持续上演。而朝日级驱逐舰作为日本海自的海上急先锋，一直处在海上冲突的第一线。那么朝日级究竟有哪些能力，又有哪些缺点，能扛住大国的先舰驱逐舰的进击，一直被当作刀锋来使用呢？很多军迷都会有一个直接的疑问：日本海自已经装备了秋月级通用驱逐舰，为何还要单独研发建造外观、吨位高度相近的朝日级呢？外界常误以为这是重复造舰，实则是海自针对东亚海上威胁升级做出的一次精准战术互补，两级舰的战场定位完全不同。秋月级侧重编队中近程防空补位，反潜只是附带能力，而朝日级彻底放弃均衡打法，极致专攻前沿反潜与一线自保，是完全不同的特化型战舰。但随着周边海上力量快速崛起，战场威胁发生了根本性的转变。除了水面舰艇下饺子式的更新迭代，水下作战力量的升级更是让日本海自倍感压力。新一代静音 AIP 常规潜艇、大吨位核潜艇批量列装，凭借极低的声学特征，可在东海复杂水文环境中隐蔽潜伏、伏击突袭，对海自编队的生存能力形成极大威胁。为了解决这一难题，日本海自急需一款专职打杂、极致特化的通用型驱逐舰，承接所有常态化一线脏活累活，无需全面全能，只需把两项能力做到极致。一是碾压新一代静音潜艇的顶级反潜能力，二是孤军前出也能自保的贴身防空能力。基于这套核心需求，25DD 朝日级驱逐舰项目正式落地，成为海自转型前沿对抗体系的关键装备。想要读懂朝日级的实战定位，我们首先来看看它的全套武器配置。首先是舰首核心位置搭载一门 MK45 Mod 4型127毫米的全自动舰炮。这型美式制式舰炮也是西方通用的主力舰载主炮。相较于传统中小口径舰炮，127毫米主炮兼顾对海打击、对空警戒和近距离对陆压制能力，射速稳定，射程可观。在低烈度海上对峙、驱离拦截、近距离海面压制任务中，无需动用导弹，仅依靠主炮就能完成绝大多数的战术任务，适配东海常态化贴身博弈的作战场景。性价比和实战灵活性极高。在近程末端防御层面，朝日级配备2套 MK15 密集阵近防系统，分别布置在舰体前部上层建筑和机库顶层，实现舰艇360度无死角末端拦截。作为舰艇最后防御屏障，密集阵系统依托高射速机炮，专门拦截突破中远程防御的低空导弹、无人机、低空飞行器，补足贴身防御的最后短板，杜绝漏网目标突袭，最大程度保障舰艇在高危对峙环境下的生存能力。整舰核心的火力中枢是舰炮后方布置的32单元 MK41 垂直发射系统，这也是朝日级唯一的中远程导弹发射载体。和宙斯盾舰动辄96单元、128单元的超大垂发体量不同，朝日级的32单元垂发数量有限，且功能高度专一，不再追求多任务全面性，而是精准拆分2大核心用途。其中一部分垂发单元适配 ESSM 改进型海麻雀中近程防空导弹，支持1坑4弹的装填模式，极大提升载弹量，专门应对低空掠海反舰导弹、饱和式的突防目标，构建舰艇贴身防空网。另一部分垂发单元专属搭载07式火箭助推鱼雷，这也是朝日级远程反潜的核心打击武器，实现超视距反潜打击，彻底区别于常规通用驱逐舰的泛用性配置。对海打击方面，朝日级在舰艇中部搭载2座4连装反舰导弹发射装置，标配17式国产亚音速反舰导弹。这款导弹是日本海自现役主力对海打击武器，适配中近距离海面突击任务，能够应对常规水面舰艇目标。但需要明确的是，这仅仅是基础自保配置。
朝日级从未将反舰打击作为核心任务，导弹搭载量有限，突防能力中规中矩，整体对海进攻能力只能满足基础自卫，不具备高强度的远洋对海攻坚能力。近距离反潜拦截层面，朝日级配备2座3连装 HOS-303鱼雷发射管，可发射97式轻型反潜鱼雷。这款鱼雷体积小巧，命中率高，抗干扰能力强，专门针对近距离水下潜伏的常规潜艇、核潜艇，填补火箭助飞鱼雷的近距离火力空白，形成远近衔接的水下打击体系。同时，舰尾设置完整的机库与飞行甲板，可常态化搭载一架 SH-60K 舰载反潜直升机，作为机动反潜单元，拓展搜潜、攻潜范围，实现舰机协同反潜作战。整体梳理朝日级全套武器装备不难发现，它的火力逻辑极度清晰。放弃高强度的对海、对陆攻坚，弱化远程区域防空，所有的火力全部服务于自保生存、全域反潜。所以，朝日级的反潜能力绝非普通驱逐舰的附带技能，而是经过全方位优化的完整闭环作战体系，也是日本海自目前最成熟、最贴合复杂海域环境的专业反潜系统。首先是独一档的双声呐探测组合，朝日级标配全新一代 OQQ-24主被动复合舰首声呐，相较于老旧型号，这款声呐针对东海、前海复杂水温环境做了专项优化。我们都知道，东海海域水深较浅，洋流复杂，海水温差分层明显，海底地形崎岖杂乱，天然会产生大量海洋杂波，能够完美掩盖常规潜艇的声学信号，是 AIP 静音潜艇隐藏潜伏、待机伏击的天然战场。而 OQQ-24 声呐最大的优势就是极强的杂波过滤能力与微弱信号的捕捉能力，能够在复杂的浅海水文环境中剥离无效海洋噪音，精准捕捉静音潜艇发动机、螺旋桨的细微震动痕迹，让隐蔽潜伏的水下目标无处遁形。配合舰尾搭载的 OQR-4 新型长线拖曳式阵列声呐，朝日级构建起舰首近距离精准锁定加拖曳超远距离广域搜索的双重反潜探测网络。除此之外，专属的静音动力设计进一步放大了朝日级的反潜优势。作为海自首款采用 COG-LAG 燃气轮机电力复合推进系统的驱逐舰，它完美解决了传统战舰动力噪音干扰反潜探测的核心矛盾。在高速机动、紧急驰援、快速站位时，舰艇启动燃气轮机推进，保证充足动力储备，满足战术机动的需求。而进入核心反潜巡逻、静默警戒、水下跟踪的状态时，可直接关闭燃气轮机，全程纯电机驱动航行。这种静音模式能够将舰艇自身的机械振动、动力噪音压制到极低水平。在无声的水下博弈中，谁更安静，谁探测距离更精准，谁就牢牢掌握战场的主动权。这也是朝日级能长期顶在东海对峙一线的核心底牌。最后搭载完整的远中近3层防潜火力，朝日级形成了发现、锁定、打击的完整闭环。远距离依靠07式火箭助飞鱼雷实现超视距快速反潜打击，远程狙击水下目标；中近距离依托97式轻型反潜鱼雷拦截逼近舰艇的潜艇目标，再配合 SK-60K 舰载直升机前出搜潜、空中攻潜，全方位覆盖不同距离、不同深度的水下目标，没有任何反潜火力的盲区。当然，极致的特化必然伴随明显的取舍，这也是朝日级无法成为主力决战战舰的关键短板。32单元有限的垂发、薄弱的远程防空能力、缺失的对陆攻坚能力，让它无法承担舰队的核心攻防任务，只能作为体系辅助、前沿新风的存在。纵观朝日级全系列，最终仅建成2艘 DD-119 朝日号与 DD-120 不知火号。2艘的建造规模放在现代海军快速迭代、批量建造的大环境里，完全属于小众特例，也从侧面印证了这艘舰艇高度特化、适用性极窄、无法规模化普及的先天局性。
它并非是一款全面优秀、可以批量复刻的成熟通用驱逐舰，只是日本海自针对特定阶段水下威胁，为了填补短期战术空白而打造的过渡舰，局限性远比优势更值得深究。很多解读者习惯放大朝日级的反潜优势，神化它的前沿价值，但抛开单一的前海反潜能力，它的设计短板和体系缺陷十分突出。它没有均衡的攻防体系，没有持续作战能力，没有远洋攻坚属性，本质就是一款近海限定、场景限定、功能限定的工具型战舰。它之所以常年顶在东海、宫古海峡一线，并非战力全面强悍，而是它被定义为消耗型的前置单元，用自身有限的战力承担常态化对峙任务，代替高价值主力战舰，规避日常消耗。在未来日趋复杂的立体化海战中，单一反潜优势早已无法支撑全域对抗，所以朝日级绝非所谓的海上刀锋，更不是全能骑兵，它只是特定时代、特定威胁环境下的妥协产物与战术补丁，很难长期维持前沿博弈的优势地位。所以您是怎么看待朝日级驱逐舰的呢？评论区里聊一聊，请订阅我，下期节目更精彩。